今天我们的任务呢，就是把这堆铁全部给运到山顶上。那些铁件是拿来做一个监控设备塔，现在我们就从这里上来。我手指的方向就是我们刚刚放铁件的方向。上山的路已经被水流给冲垮了，而且这个坡特别特别的陡，我们挖机往上走的时候几乎都很难走动。这些铁我们准备分三个回合把它运上去。第一个回合先小试牛刀，把这些小的零件跟上面那捆最小的铁把它带上去，看看这个路到底好不好走，能不能把它运上去。我本来是跟老板建议一下，把这个路让我挖机修一修，我让他给我加100块钱，但是他不肯，没办法，只能咬着牙就这样往上走。下面这段还好，不是特别的陡，勉强能走。到了上面这段的时候，全部被水流给冲刷了，全是很深的沟壑，这样的槽挖机走上去很吃力，走了几下都走不动，来回上下挪动了好几次愣是上不去，没得办法喽，只能把它先丢在这里，走到哪算哪，反正离山顶也不远了，到时候再想办法。其实挖机上这么陡的坡对这个行走伤害还是特别的大，一直咯吱咯吱的响个不停。本来我最初的打算是准备用我自己的拖车把这些材料再往上面转一点点，省得挖机跑这么远下来的，但是看到这个坡度以后，我觉得还是算了，干脆多让挖机走两圈吧。你看这走着走着好好的吊带还给断了，不过还好，幸亏他们还有一根备用的，不过这根可要悠着点了。本身爬这么陡的坡，挖机就吃力的不得了，现在还要带上这么重的东西负重前行，真是要了我这个挖机的老命了。虽然我这个挖机今年已经7岁了，可是还是不减当年呐。圆满的出色的完成了本次的任务。今天这个活一共900块钱，跑了3趟，平均合到了300块钱一趟，除了对车子的磨损损耗大了一点，其他倒还是挺好的。把两捆大件全部送上山顶了以后，我们再把最后这一捆小件也给送上山顶。跑这3趟一共跑了2小时。如果今天这活用我大挖机来干的话，估计一趟就能把它全部搬上来。好了兄弟们，今天的活就干到这里了，看到这里了不给点个赞加个关注再走吗？